大家好，我是西子卡餐，今天来参加桃园金牌好游的活动，来体验热火漫游的行程。第一站是后池湖，跟着我一起走吧。进入后池湖前，需在池湖停车场前面的导览管理站买票，搭接驳车跟着导览老师进入。假日人多的时候，最好还是先上网预约，避免额满无法报名参加哦。后池湖原名龙过麦皮，1962年因为配合总统府疏散计划，将后池湖地区作为战时指挥所，也是总统府高层的办公处所，并且新建官舍。因为列为军事管制的关系，所以后池湖封闭了半个世纪之久，因此得以保留原始的生态环境。好香，防蚊液。整场导览大约2到3小时的时间，在2009年开放参观时，保留了5间官舍的风貌，重现了后池湖的历史、生态与人文。在3号办公室复刻了民国50年代起居空间的家具与摆设，也有以特展方式展出与两蒋相关的历史主题，透过3个展示区深入探索两蒋时代的故事。其中2号办公室规划为湖滨咖啡座，贩卖特制的红枣茶叶蛋跟卤豆干，以及台湾很少见的俄罗斯软糖。现在吃点心。对，我们现在在后池湖的2号办公室，这边有土鸡、茶叶蛋，还有卤得很透的豆干。对，然后买了，听说只有这边还有武昌路的什么明星咖啡厅才买得到这个俄罗斯软糖。等一下来吃看看。甜甜的，不是像一般的那种卤豆干是咸的，它这个是有点偏甜的口味。这个是俄罗斯软糖。现在来试吃抹茶口味，它有4种口味，一个是原味，然后我们买的是蔓越莓，这是抹茶口味，还有一个是咖啡口味。有点像台湾的那个水果仪啊的口感。水果仪跟那个烤棉花糖的那种棉花糖的口感，然后但是它里面有加一点点坚果类的东西。然后这个茶叶蛋它是有自己独家的配方跟茶叶，然后比较特别是它会加红枣进去。一家老板呢，他是拍《贫穷贵公子》跟《终极三国》的导演。园区内的生态十分多样，还有台湾特有种的肖楠木森林浴步道，漫步在其中，欣赏后池湖的倒影，感觉超级诗情画意的。比较需要注意的是，后池湖导览全程需步行约 3.85 公里，因为地形因素，所以部分步道设有阶梯，如果有使用轮椅或婴儿车会比较不方便。听完导览老师的解说后，前池湖的卫兵交接正好开始，赶紧一起来欣赏吧。如果在后池湖吃的还不过瘾的话，在前池湖入口有提供餐点的咖啡厅，也有放售俄罗斯软糖及茶叶蛋，各式各样的纪念品。离开池湖之前，记得来逛一逛哦。下一站，我们来到大溪桥旁的 Tina 厨房用餐。以前就有听说 Tina 厨房的蛋糕面包很厉害，这次搭配套餐，面包可以无限续加，真的好划算哦。自助沙拉吧的菜色感觉都超级新鲜，让人惊艳的9宫格餐盘设计，盛装食材的时候更为方便。每种主餐都分量十足，看起来是不是非常可口啊？从沙拉吧、饮料、面包到主餐、餐后甜点都有一定的水准，难怪在 Google 的评价这么高。现在在马祖新村。位于中立龙岗的马祖新村，建造于民国46年，是当初为了让驻守马祖前线的官兵安心安置其眷属而建盖的房子。
是继台北市南村之后，第二个以文化资产保存法保存的眷村，并在民国93年被登录为历史建筑，素有桃园将军村的美名。这几年在经由桃园市府文化局推动眷村保留，整理为马祖新村眷村文化园区，定期举办各种文创市集活动。这天虽然没有市集，但是园区有许多艺术店家进驻，另外设有马祖新村故事展与桃园光影电影馆，使原本老旧闲置的眷村空间整个活络起来。在拍美照的同时，也能多多了解台湾独特的眷村文化哦。我们在马祖新村里面的木窝窝 DIY， 利用几何形状的木头拼装粘贴制作小巧的房子，再利用亚克力颜料彩绘出专属自己的房子。一边挥洒画笔，一边闲话家常，度过悠闲愉快的午后时光。到饭店啦！我们现在入住的地方叫做利多森林温泉酒店，原本叫做东森山林度假酒店，就是设备比较老旧一点，但我觉得干净度还有空间都还蛮不错的，还有一些 SPA 温泉、游泳池跟游戏房的空间，如果是亲子来的话，是蛮适合的，我觉得。然后我们等一下要去饭店里面吃buffet了，就先这样咯。这里的饭店是由好几栋大楼组成，感觉很像出入什么高级社区。停车场则是在饭店门口的对面，出入的时候可以请饭店派接驳车接送。晚餐跟隔天的早餐，旅行社都是安排直接在饭店里面吃，刚好可以很悠闲的享受饭店设施。虽然没有龙虾鲍鱼那种太豪华的菜色，但就调味与新鲜度来说，我们是觉得还不错。晚上还有饭店安排的团康活动，原本以为应该不会有什么人来参加，结果时间一到，超级多小朋友来参加的，晚来的人就没有位置了，没想到这么受欢迎。我们今天晚上是一个游戏之夜，什么游戏呢？等一下就知道了。这天的游戏是宾果游戏，可惜我们运气不好，都共估，最后只拿了一张贴纸当作安慰奖。第二天有什么好玩的行程，就请大家期待下集啦！欢迎大家有空来桃园玩。